中国高铁一直是我国一张闪亮的名片，它吸引了全球各国人民前来我国体验。不仅如此，我国在高铁的研究上面并没有松懈。继复兴号提速后，中国高铁再次发生巨变，对高铁进行再次升级，研发出了首列可变编组动车组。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相信大家可能会有疑惑，什么是可变编组动车组呢？它和一般的高铁动车有什么区别呢？我们都知道我国人口多，高铁客流量非常大，尤其是在节假日的时候，客流量巨大，给高铁运营带来了不小的压力。在之前，由于技术无法突破，普遍采用8节或者16节车厢固定车厢编组方式。而对于这样固定编制，在客流量增加的同时，不能进行编组，而且高铁在运营和检修的时候都需要整列的来。而可变编组动车就打破了这固定的编组模式，它采用的双层座车和大定员、纵向卧铺车、商务车等等车厢都是可以进行随意搭配的，在2节和16节之间可以随意变换车厢。也就是说，在之前火车上才能看到的卧铺，现在在高铁上也有了。在节假日期间，也可以根据客流量增加来扩大编组，搭配出最有效率的动车组列车，增加旅客的载客量，简直就跟搭积木一样灵活，也解决了一票难求的问题。不仅如此，可变编组动车组还增加了独立货舱，可以实现小型保温、冷藏集装箱已经货件的运输功能。这下外国人看后表示，对中国高铁更加刮目相看了。不得不说，这还真是智慧改变人们的生活，厉害了我的国！